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北欧老吴的频道。今天是会员专享的周末漫谈，我们来看一下下周有哪些重要的经济数据。那么在刚刚过去的这周啊，刚出了这个 CPI 数据，尤其是这个核心 CPI 数据，让市场得到了一些喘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核心 CPI 数据是刨掉原油的，刨掉石油这个价格影响，那么它是持平的，就是跟之前的一个数据是持平的。因为在这个 CPI 数据出来之前，尤其是这个非农数据，非农数据是非常良好的，说明美国的就业市场还是非常健康的。那么呃，你这样的话就让美联储就没有降息的这个借口了，对吧？因为你就业市场好，它不可能再去这个，因为你一旦要降息的话，是不是又给大家发钱了，对吧？但是呢，这个 CPI 数据就成了关键。没想到刚刚过去的一周出的这个 CPI 数据又是相对好，相对还没有那么糟，所以现在市场预期这个是保持不变，因为这个新的美联储主席 Kevin Walsh 又上台了，对吧？那么也要关注他的这个讲话，看一下他的一个在下半年的一个展望，毕竟大家对他的了解还是不多的。然后周四的话有一个这个跟就业相关的，然后周五的话是一个美国假期，这个美国假期的话是，简单说的话就是美国黑人解放日的一个类似庆祝这么一个假期，它也是一个新的假期，因为它，在我印象中好像是2021年是美国总统拜登上台之后签署法案签订的这么一个假期，所以说它也是一个相对比较新的一个法定的一个节假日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大家要分析的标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我们要看一下标普，再次复习一下这个大周期、小周期的。然后就是，因为出财报的这些没有，已经就是财报季已经基本上就过去了，对吧？然后主要就是大家的提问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们再分析一些动能比较强的。那么先看一下这个标普，那么这是看的周期是月线。你发现我这个每次都从月线或者说月线，甚至有时候看到年线大周期的，先看一下方向，找一找方向，然后这个你对这只股票也好，或对这个你要做的这个指数有一个大概的一个，它是在下面的一个在做盘整啊，还是在做一个单边动作，对吧？你要有一个大概的一个印象。那么在标普的话，现在我们从这个起涨点666.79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一个七浪上涨，或者一个第七笔的一个状态，这个我们都非常熟悉了。那么现在本月的话，还有2周的一个交易日，那么本月现在目前是跌了1.96%，然后现在还是没有把上一个月全部包含住，对吧？现在还没有出现包含状态，还是一个良性的一个状态。那么要看一下它的这个小周期，因为顶分型没有，想要转折的话，必须有顶分型；想要在底部转折的话，必须要有底分型。我们把这个高亮一下，这就是我们要关注的它的内部结构。虽然说在月线这个周期没有顶分型，但是我们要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是不是饱满呢？是不是这个零件都有啊？所谓饱满，再次解释一下，就是饱满是跟什么比较？所谓饱满是跟我们的模型比较，这是一个缠论的一个趋势上的一个模型，两个中枢趋势上，或者说一个中枢也可以，对吧？那么你这个结构，我拿它来跟我这个模型来比较，是不是都有进入段？有没有？有没有进入段？有没有第一个中枢？有没有离开？有没有第二个中枢？有没有 C 段？对吧？跟这些比较，如果都有的话，那说明这个结构是非常饱满的。所谓饱满，就是说它可以结束了，它可以随时结束，就是要看它是否饱满的意思。什么叫不饱满？那就很简单了。如果说我们经常说的那种浪形结构，就刚才看的那个，它的月线就是一个浪形的这种模式，这种叫不饱满，因为它没有这个两次回落。我们有中枢的话，必须要有2次回落才会形成一个这个这个中枢。那么，但是这个浪形的这种也叫中枢，这也叫中枢，
因为在缠论定义里面，它是满足缠论定义的对中枢的定义。那么这个中枢在我们这里就叫它不饱满中枢，或者说叫类中枢，类似的类中枢是这么个意思。那么结构越简单越不饱满，说明它的动能，说明它的意愿越强烈。所以说，一旦你发现，尤其你看我们以这个月线说的话，它这种结构越简单的这种结构，说明它的动能才强啊。你这种股票才是好股票，说明它的上涨意愿是非常强的，它都不需要2次回落确认，2次回落是一个确认，一定要注意了。其实禅师在他的，我忘了是在原文中还是在原文的课后回复中说过，那个中枢其实就是2次回抽确认，就是这么个确认过程。其实，那么在周线上，我们再次看一下，结构已经非常饱满了，有进入段，有 A 中枢，有 B 中枢，然后还有小针对 B 中枢的话还有300，有小 C 段，对吧？它的结构已经非常饱满。那针对这个小 C 段的话，我们也是比较过，它是有一个1、2、3段，它这个3是短的，对吧？但是呢，现在还不能说3结束，因为3只是有一个顶分型是有了，但是呢，它的内部我们需要看一下它的内部是不是够饱满，是不是可以结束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你每一段都要利用这个区间套降低周期的原因，因为这个周期相对是比较大的，这是周线上。如果说你的交易周期你都是看周线或周线以上的话，那就没有问题，你就不需要看它的这个小周期。但是如果说你的交易周期没有这么大，那你就需要降低周期，看它的小周期。那么在小周期日线上的话，它现在是一个1比上1比下，对吧？就是最近的这几根 K 线，尤其是在6月5号这天下跌的还是比较狠的，然后在6月9号这天周二那天也是基本上一个暴跌状态，一个普跌状态，所以这个而且是一个快速下跌，当时是。那么现在这个回撤的话，我们之前是测过它的回撤的。我这里只用了0.382，如果说你加上一个0.236的话，它是到了0.236，出现了底分型，对吧？所以是回撤非常浅。但是为什么回撤这么浅？很多人就是叫苦连天呢？就是因为指数虽然说我们测一下，好像都从最高点回撤了多少？回撤了5%。你指数回撤5%，那个股呢10%、20%、30%去了，对吧？尤其是那些前期跟芯片相关的股票涨得都非常猛的那种，回撤也非常狠。但是呢，这就是这个牛市的节奏。牛市的节奏就是快跌慢涨，一定要注意，快跌是牛市节奏，慢涨慢慢往上爬是这个它的一个节奏。所以你不要怕快跌，但是快跌的前提是你在它高位的时候你要有减仓动作，那么在下面回来的时候你才得有机会加回来。很多人涨上去了不减，然后回来之后猛加，那你猛加它如果说出现一种阴跌状态的话，那你会越加越多，对吧？这不是一个好习惯。所以说要在上涨背驰的时候减仓，在下跌背驰的时候加仓。你只要掌握了这个节奏，那么你的操作就不会太乱。那至于你选取哪个周期的话，那就看你的个人了。有的人交易的周期长一些，那就看大周期的；有的人交易周期比较短，那你就看小周期的，对吧？这就是灵活的运用，不要这个一根筋的觉得啊，我只能看日线的，我只能做30分钟的，对吧？这个都要看你自己的。你时间多了，有精力看盘，有这个时间盯一盯的话，那你就多做小周期的，因为小周期的它的这个资金的利用率高啊，它的5分钟上天天上下在这里动的时候，你就做日内嘛，对不对？下面买了，上面卖了，下面买了，上面卖，来回做，这样的话你的资金利用率是高的。但是呢，为什么我们建议其实是多做大周期呢？因为大周期的它的资金量，你能进去的资金量大。小周期的话，你不可能，比如说这里啊，不好意思，刚才来了一个电话，我突然接一下。就是小周期的话，你不可能用很大的周期去往里进，这个位置你不可能进个20%、30%的继续在这玩，对吧？那样的话，因为在小周期
我们这里是以看的是指数。那么在一些变化特别快的这个股票里面，你是需要止损的。你不是说你不能不带止损玩，那么你小周期不带止损玩，有的时候是损失会非常大的，你是扛不住的。所以周期越小的话，你用的仓位越低，一定不能是周期越小我仓位越大，然后周期越大我仓位越小，你不能倒配，这是有错误的。那么现在对他来说，从7620到7230这个回落也够一笔了。那么在1小时上，这就是在周五我们在做直播的时候我说了一些，但是当时也是设备用的不太熟悉、不太熟练吧，然后也没注意大家打字，发现这个大家说没有声音，但是我没有注意到，然后我自己说了半天，回头虽然说又补了一些，但是说的没有那么详细，我们在这里稍微再详细说一下，从7260到这个7237，它是走了一个，现在看的周期是1小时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个二买，我当时一再强调，就是这个二买大家有没有买进去？因为我当时说，就是在周五直播的时候，这个试错的这个成本非常低，1%左右的一个试错，也就是说你在这个1小时这个底分型出来之后，因为它离这个前面那个低点一买这个位置非常近，你只需要1%的止损，你就可以去尝试它后面的这些这个上涨。那后面我们看，如果说到前面那个高点的话，也是1%，就是等比的一个1:1的一个盈亏比。那么继续往上走，当然现在是已经到了这个到快2%了，对吧？就是1:2的一个盈亏一个盈亏比，是一个好的一个良性的。所以这个位置有去尝试的话，无论你是进多少仓位，你是进1%啊，还是5%啊，还是多少，你都需要去尝试，因为它是我们一直说的这个模型的二买，就是一个五浪下来，这个五浪这个五啊可以跌破前面的这个低点，那跌破的话就是五浪，不跌破的话就是二买，对吧？所以说碰到这种结构，尤其这个周期是相对大的，就是比如说60分钟以上的这个周期出现这种情况是要参与的。你不参与这个二买的话，它就上去了，那么你可能会追在这个位置，但你一追，啪，它又下来了，因为它这里其实是可以做中枢的。做完中枢之后，说明那个前面下跌没结束。所以我们发现这种二买的这种，一买其实是比较难抓的，因为这个一买它是一个不背驰状态下，你是不太敢进的。那么这个反弹你宁可不做的话也没有问题，但是二买要参与，晓得吧？所以二买的好处就是有一个参照物，你有一个一买给你参照，你能知道你止损多少，你能知道你亏多少。其实，在计划中的亏不叫亏，因为你是在你的计划中。什么叫亏呢？我这个破了它，我没止损，然后它一直跌，一直跌，阴跌，阴跌，阴跌，到了这个位置我受不了了，我割肉。你这是有问题的，懂吗？对吧？前面这个止损，你在你的计划中的止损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任何人都不能够保证你的进场能够盈利，没有无风险的交易，这是禅师说的。任何一个位置进场都可能亏损，你只要你的亏损是在你的控制之下，在你的能够承受的范围之内，这个亏损是一定要去做的。因为你不做的话，你永远不知道你这个，你很多人就喜欢这个预测，很多人喜欢猜，这是不对的，对吧？我们要是要想提高自己的交易水平的话，就必须要有真金白银往里进。我居然说我既然分析好了，那我出现了二买，出现了这个位置，出现信号了都，那我就要往里进。那么至于后期的对和错，那就看它市场怎么选。好的，那么的话，现在这个状态就是现在这123了。那么这个123，我们在周五简单说了一下，而且还在一个等比例的位置，7416。现在基本上是在7416之上，那就看下周了。下周能不能够继续往上走一走？那这个3就可能不背驰了。那这样的话，日线上就很有希望能走出来一笔。至于这一笔是再次突破前面的历史高点，还是说在这里做中枢？哎，做完中枢之后，它可以选。做完中枢之后，不是必然要往上走，它也可以往下选的，晓得吧？所以看它做完中枢之后，市场怎么选。那么，在这个最后这一笔，我们再简单说一下，说的稍微详细一点，因为周五没有那么多时间。那么看一下5分钟，那么它这个5分钟其实很简单的，现在7257，7257是它的这个起涨点，是一个
3、4、5、6，基本上一个五浪上升，五浪上升之后开始有一个开始回荡，开始做中枢了，对吧？那么就看它下周是不是能够继续往上冲一冲，走这个中枢的离开段，而且它这个 MACD 也是这个在卡在零轴这个位置，也是出现一个选方向的一个状态。所以啊，那么如果说往下选的话，那就是这样，变成了我们把它这个修改一下，就变成这种了。如果说这是我刚才说的，出现中枢之后，它不是100%就往上走的，它可以往下选，这就变成进入段了。然后2次回荡，哎，这么走，然后甚至可以走出2个中枢来，因为它这个中枢它这个级别比较小，是5分钟的。然后走出2个级别之后，2个中枢之后，看它是不是要走这么一笔回落。这个在5分钟的一个趋势下，在1小时上其实就是一笔下，也就是说1小时上它可以有一笔回落。那么在这里做一个反向中枢，做了一个反向中枢之后，看它能不能够再次离开，甚至直接再次打掉前面的7237也是可以的，理论上是可以这么走的。也就是说，它5分钟上其实可以出现一个快杀，就是这样做了做了一个5分钟小中枢，然后快速往下走，再次跌破这个7253。那么这个内部结构的话，它可以是一个浪形的快速往下杀，晓得吧？那么至于说，你在这个位置能不能够现在就预测它是一个快杀，还是一个慢速往下走，还是往上走呢？不可能，没有人能够预测到，你只能做完全分类，或者叫不测而测。这是我们在缠论里面用的话，不测而测。所谓这个完全分类，就是你把所有的情况都分析出来了，往上走怎么走，往下走怎么走，快速杀怎么走，然后你就去看，然后你就去，这是我们其实做一个大胆假设，大胆假设之后是小心求证，对吧？怎么求证？就看它市场的力度。你要出现快杀的话，你必须要有力度啊。所谓的力度就是结构要简单，甚至是带跳空缺口的那种。那么如果说不出现这种情况，它就会慢慢悠悠的往下走，它是不一样的，你一眼就能分辨出来。所以它是有临界条件的，每一种情况它都有临界条件，是一个快杀的情况转变成一个慢速的一个回撤，还是一个快速上涨，这都有不同的临界条件，你只要掌握好它的临界条件就好了，你不是漫无目的的等待。所以说，做好完全分类之后，就是去等。好的，这是我们简单说一下这个指数的情况。现在我们来分析大家的这个提问。先看一下这个 Derek 朋友经常会问一些很好的问题，就是他带上他的这个自己的一个分析，还有这个他的一个那个建仓的一个情况，对吧？你就说一下你的成本，那你不需要说你的这个持仓量，因为有一个成本价格在那儿的话，我们会有一个针对性的一个分析。这是他问的一个叫 Sophie。那么对这个比如说这个股票的基本面，大家不太熟悉的话，我也会简单的说一下它的基本面，就是我也是简单从网上搜一下。那么这个 Sophie 的话，它是一个美国领先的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大周期上，它是一个美国领先的这个一站式数字化金融服务平台。主营业务有什么呢？有提供学生贷款、个人贷款、再融资、数字银行，以及这个它的这个稀缺的全功能全国性银行牌照，它现在也有银行牌照。它的是低存款成本优势与高粘性的飞轮效应，多产品交叉销售。它在这个数字新银行啊，它是一个标杆，向全能型金融科技平台转型的领头羊。它主要针对的是这个 C 端的高净值年轻人群。技术平台则服务于众多新兴金融机构与金融科技公司。呃，它的主要竞争对手当然了，就是这些传统的零售银行，比如说富国银行啊。这个困境是什么呢？技术平台收入下滑，以及长期高利率环境下压制了核心贷款再融资的需求，同时面临了高息这个息储的对毛利率的蚕食。那么是它简单说一下它的基本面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图形，现在看的是月线。那么月线上从4.24这个起涨点的话，这是最低点的话，其实走了一个浪形，1、2、3、4，四浪回撤。如果说你再看更大周期的这个，其实就是一个看一下裸 K 的话，我不知道它这个 IPO 价格我没查。那如果说 IPO 价格低于4.24的话，它其实走了一个大的区间，对吧？可能在做一个大区间震荡。但是我们需要降低一下小周期看一下。那么月线是走了一个第4笔了，从32.73跌到14.92，是一笔已经完成了，一笔已经出现了，完不完成我们还不知道。怎么说的完成呢？
完成的话，必须新的这一笔出现，你才能说前面这笔结束。新的这一笔只要不出现，你就不能说它结束，它是可以一直延续状态。但是现在已经满足一笔的定义了，一笔的定义就是最少5根 K 线嘛。你说它再往下走，跌到11.7这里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了。跌到这里的话，那就是在这里做一个，看是不是要做一个月线中枢之后，看它是不是要再起来，还是说直接走反向，直接砸穿这个424，对吧？这都不知道，这都不知道，所以我们要找它的临界。那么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，看一下它的小周期，对吧？那么针对这个的话，这个 Derek 说，我们看一下他有没有他的，他说是想在当前位置附近先建仓一部分，他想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他在想当前位置，确实是现在这个月线上已经出现月底纹型了，月线已经出现月底纹型，那么这个14.92是是肯定不能被跌破的，就是说。不是肯定不能被跌破，是一定不能被跌破。如果14.92被跌破，意味着这个跌分型月线跌分型构建失败，那就要继续向下延续。现在它这个 MACD 啊开始有点这个收缩，就是往回这个收平的状态，是一个好的迹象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内部结构，周线上，周线上刚好也踩到了这个120周线，看到没有？踩到120，是非常好的迹象。然后这个周线上也是出现了底分型，周线上也是出现底分型了。然后这个 MACD 开始收平，这个张口得张起来，这都是在这个周线上，但是周线上的信息并不多，我们需要再次降低周期看一下它的内部。哎，到了日线上，这个结构就多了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把这个断开32.73，我们现在只关注32.73右侧这些，就这些不结束的话，它是不可能掉头往上走的，对吧？那么在32.73右侧，在日线上是个什么结构？上面一个中枢，下面一个中枢，很简单，对吧？中间一笔下来，直接连接，所以这个结构是很简单的。那么如果说这个结构饱满的话，那是或者说我从这个最低点14.92这里可不可以断开？我现在可以假设14.92就是这个最低点。那么这样的话，其实它就是一个盘整下，也就是说带一个中枢，然后这个中枢的离开之后，它是一个三脉，这里有一个三脉，其实就是一个带一个中枢，这上面一个 A 中枢，下面带一个三脉，这个是可以结束的，可以结束不代表它一定结束，也就意味着我在这里可以在这里震，就是这里是可以，首先它可以震出一个9段来，震出一个9段，那前面都变成进入段，可以继续往下走，这是一种情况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可以这里走出3笔来，走出3笔构成我的周线上一笔，也就是说前面到14.92左侧是一个盘整下，右侧对应的一个3笔的一个上涨，它的这个是级别是相等的，这个左侧跟右侧的级别是相等。虽然说看着右侧只有3笔，怎么能跟左侧的这个这么复杂的一个结构相等呢？因为在我们缠论里面啊，我们在这里简单的说一下，复习一下为什么它俩的结构，它俩的级别是相等的。那么它俩是相等的，还有什么情况是相等的？还有这种，还有什么？这些级别，我说的是级别相等，级别这所有的这些级别都是一样的，都是走势类型，都是走势类型。就是说，你可以是一个盘整走势类型，对应一个只是3笔的一个走势类型，其实就是线段。就是简单说的话，它就是线段。那么这里面的话，大周期上也可以是一个线段，对吧？就是走势类型对应走势类型，它这样的话可以，你在其他周期上看，可能就是一笔一笔上一笔下，但是在更细的周期里面，它就更这个结构就相当于你把这个显微镜的度数放大了，显微镜的度数越大，就是级别越小，说明你的显微镜的度数越大，那你看到的东西就越清晰，对吧？那么它这里是可以是给你一个3笔就完事儿的，一定要注意，不要觉得这个3笔，但是如果说这个第3笔出现了不背驰，那就可以出现4和5，甚至是6和7，甚至是8和9。哎，然后回来做中枢，那做了中枢之后，再看它是不是要做2个中枢，可以一直往上延续。前提条件就是这个3一定要不背驰，或者说，哎，背驰了回来了，然后在这里做中枢也可以，那就可以往上走。那就这就是我们之前跟大家讲的，每次回落的时候你要去买，因为你不知道哪次上去，它可以一直在那里震，
所以每次回落的时候你都要去买，那么止损就放在前面，它每次都可以上去，具体哪次的话你不知道，在当下你是不知道的，所以说每次回落的时候去买，不是说我冲上去我再去追，一定要注意，你每次回落的之后。每次回落买的之后，你要记住前面这个一买是一定不能够被跌破的，一旦跌破，你就要先出来，因为它可以是一个向下延续的一个情况。那么针对这个索菲的话，这个前面这个 Derek 说想在这个位置附近建仓是可以的呀，而且现在这个日线上也出现底分型了，然后这个 MACD 也是趴在这个零轴这个位置，是非常良性的一个状态，对吧？它完全是可以直接上去。那么可以是直接打到这个120天这里，冲到120天这里，然后看它是不是要再次踩一下，然后再上去。那就是刚才说到回到我们刚才说那个了，两次回踩之后，那每次回踩你都要确认，每次回踩确认的时候你都要买，然后止损就放在下面这个14.92就可以了。其实空间并不大，你看现在你如果说在这个底分型这里买的话，哎，我们测一下它的空间。哦，11%，但是这个11%是，看上去这个数值是那个也不小，因为11%的止损还是相对的，如果说你的仓位稍微再大一点的话，还是挺那什么的。但是呢，这种止损就是说它只有打掉14.92之后，才会让这个结构出现变化，所以说需要你把这个止损放的稍微远一点。那么的话，如果说你的止损远的话，你的仓位就不能太大，注意了吗？止损远，仓位不能太大。如果说你的止损远，你的仓位又大的话，比如说真跌破它，而且是一个快速下跌的时候，你是下不去手止损的。很多人是没有那个狠劲儿的，你是下不去手的，因为亏的太多了，因为你的仓位这个位置下的太重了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的止损远，那么仓位一定要轻才可以。如果说止损比较小啊，相对的仓位可以大一点。知道了吗？所以这是有区别的，在仓位跟这个止损一定要配比上。那么它是可以往上走的，所以具体怎么选我们就不知道。所以说你要在这个部分建一点仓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这是他问的这支票。我们再继续往下看，Derek 又问了另外一个这个Circle Internet，就是这个稳定币的这个交易商。把这个刚才这个图形出现了变化。我们说一下这个 Circle 稳定币。那么这个 Circle 这个稳定币啊，现在最大的问题对这个虚拟币这个行业最重要的就是监管。那个或者说川普上台之后，对虚拟币这个整个行业他们没有太多的利好出来。那么机构不敢进，机构不进的话，因为这个虚拟币整个受到监管好一点的就是那个 Coinbase，其他的都没有什么监管，都是野蛮生长。你这个资金，就是说这个安全性是这些机构最先考虑的，对吧？我的钱进入到你的平台了，然后出不来，那不是玩笑吗？所以这个监管对这个行业，但是很多那个虚拟币发展呢，它之所以能够野蛮发展的原因，野蛮生长的原因就是没有监管，对吧？所以这是一个比较矛盾的事儿。但是对这些大机构来说的话，那你这个不安全，那个安全性是它的第一考虑。所以对虚拟币啊，对什么有的比特币啊，这些现在为什么上不去的原因就是这个没有很好的政策出来。但是这个稳定币又不太一样。这个稳定币啊，现在你在这个虚拟行业、虚拟币这个你想要交易的话，或者说你想要这个进行这个，你需要把你的钱先换成稳定币，才能够进行交易。所以它还有一个特殊的一个用途，所以它还是有点不一样的。那么它的这个 IPO 的价格是31，我在这里标出来了。那么如果说在周线上你以31作为进入段的话，它其实是在这里其实做了一个周线大中枢，这里有一个周线中枢，它只要不跌破31，都是在做这个中枢的周线中枢的中枢震荡。那么现在你看它这里上去之后，其实还在这个周线中轨这里，发现没有？我们把这个中轨也标出来了，这是这个图形，这个软件自带的。那么中轨附近上不去，那又下来了。现在这一笔回落的话，也够一笔了。但是这是有两根 K 线有包含关系，上面有两根 K 线包含关系。但是在我们这里有5根 K 线，
尤其周期又比较大的时候，我是可以先当一笔用的。那么它这个 MACD 也是出现了一个粘合，现在这里可以当成一个暂定为一个空中加油。如果说这里能够空中加油一次的话，可以再继续张口上去的话，那这里就可以能再起来，对吧？所以说这是有希望的。那么你说你的成本在58，成本非常低，对吧？它的成本在58，这是60，在这个下面非常低的一个成本。120卖了一大半，120卖了一大半，非常好的一个交易。那么现在想找机会全部捡回来，看一下想在哪里分批捡回来。那么现在就看这笔有没有结束。其实主要考察的就是最后这一笔有没有结束，只有它结束了，我才能掉头，甚至是我可以不回到这个中枢，往下走也可以。不论怎样的话，我这一笔是可以做的，对吧？这就是现在要分析的。那么看一下它的小周期，那么就是在日线上，我们现在只需要关注140右侧的。这就是你利用大周期分析完之后，你在小周期，因为小周期非常乱。如果说你用这个中枢的延伸呢，你如果说用中枢的延伸去分析的话，它是非常复杂的。但是我们用的这个方法其实叫非同级别分解。在这个小周期，你如果用同级别分解，就是用中枢为中心来分解的话，它是乱的，它是难的，它是复杂的。但是如果说你用大周期上我找好了这个笔啊线段的位置之后，我用曲线套慢慢降周期看的话，它是简单的，因为你只需要分析这一侧，就是140右侧这一些结不结束，它只要结束了，我就可以往上走；它没结束，我就可以继续往下走，对吧？这就是这个非同级别分解和同级别分解的区别。但是在我们实际运用中，这两个都要看一下，同级别分解和非同级别分解你都要用。但是你就有一个这个偏重，如果说你偏重于非同级别分解，那同级别分解可以当成一个辅助来判断一下。那么现在在140右侧的话是一个三段，明显是一个三段，但这个三明显是长的，比较一下，现在是跌破了等比例，现在在86.06以下，对吧？说明这个三是不背驰的，跟一比较。那么我们之前已经分析很多了，浪形模式，对吧？那三不背驰，四要不要做？有微转上去的，我们之前也说过，指数那面标普就是一个微转，123不背驰，然后直接微上去的，但是也是一个日线的一个周期。那么这个现在也是一个日线，所以说这个四你要不要做，就看你自己想不想做。但是这个周期相对比较大的时候是可以去做四的反弹的，因为你不知道是一个微转还是一个弱反。弱反的话，比如说出现一个弱反，一二三四，给了一个弱反，你这个位置要出来，因为它是可以给一个五再次跌破前面的低点，或者给一个五给个二买，那就这又回到了我们刚才说的那个指数的这个1小时上，对吧？一样的结构。所以关注重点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三有没有结束，一二三的三，把这个其他的清掉。我们呢只关注这个一二三的三，那么这里我们就要看一下它的1小时了。那么在1小时上，这是一个一二三四，这里的话可以是有一笔，所以它在下面是做了一个中枢，在这里做了一个中枢，1小时做了么一个中枢，所以说它是可以结束在这里的。也就是说，它这里一个一二三，然后做了一个中枢震荡，而且这个应该是最低点在这里吧？我们看一下最低点在哪里，是在77.62，前面这个是77.8，所以最低点在这个77.62这里。它这个结构是可以断在这里的，就是所有的结束在这里，前面是这么一个结构，是没有问题的，走反向。但是呢，现在这个空头或者说下跌的这个趋势弱了，但是多头没有显现，就是多头进场的迹象看不到。那么你怎么能看到它的迹象？那就需要再次降低周期，我需要非常小的周期里面有多头出现，就是最后这一笔，你需要降到甚至降到5分钟看一下。那么你看，在5分钟上，我高量的这一段都没有多头出现，它一直是一个非常那个弱的一个这个高点在降低，每次的这个反弹的高点都在降低，发现没有？每次都在降低。什么时候多头出现呢？我们画一下它的这个，把这个拉上来，77.62，
现在77.62还没有被跌破，什么时候那个多头会出现？现在这里最后一个中枢，现在就找最后一个中枢，最后一个中枢我们可以画在5分钟的最后一个中枢是什么？在这里，这就是在5分钟级别的最后一个中枢。什么时候多头能出现？就是这个要快速上去，在这个中枢之上，在这个位置做中枢。那么这个位置你是要进的，这是多头出现这一段。我们把这个换一个颜色，换成红色。红色这段出现的时候才是多头出现，在5分钟上，也就是说在小周期上多头都没有出现，你是没有办法进的，你是没有，就是说这个力量没有转换，空头的力量没有转换成多头的力量，下跌的动能没有转换成上涨的动能，你怎么能进呢？尤其是在这么小的周期，那么这个小周期这个区间有多大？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中枢的区间，只有1.74%的一个空间，这个利润你要让出去。很多人说我现在不进是不是晚了呢？就怕踏空，FOMO，这是不对的，这是不对的。这个1.74%的利润你要让出去，让给市场，你不吃这个。进场的时候要慢市场一拍儿，出场的时候可以快市场一拍儿。进场的时候你是不能抢跑，这个利润要让出去，就不要这个利润，我宁可不要这个利润，我要出现一个明显的一个势头变化的时候我再进，甚至是，直接拉到这个2根120和200均线之上，我在这个上面，我甚至买这个回落都可以的，因为这是一个明确转势的一个状态，晓得吧？所以说我们在小周期的时候不能去盯着模型了，小周期的时候我们要盯着多空动能转换，这是一定要分清楚大周期看什么，小周期看什么。好的，针对这个的话，我们说的已经非常详细了，我希望给到你一些帮助。那么我们再看这个其他朋友在这个周五直播的时候，因为我们周五直播，是因为有这个 SpaceX 的一个 IPO，我们做了一个其他跟其他时间直播不太一样的这个，之前也有过跟踪这个标普，但是很少跟踪个股，但是这个 SpaceX 比较特殊嘛，然后很多人参与，然后这次 SpaceX 这个对欧洲的这个散户的话也非常友好，你也可以这个申购它的这个 IPO，所以我们就跟踪了一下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大家在周五的一个提问。那么这个 Rivian 其实我们之前分析过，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们一直数这个比的时候啊，从这个8.26我们一直数过很多次，进入段儿，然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当时在这个位置就出现过9，但是呢，它当时这个反弹非常弱，其中有一周是在2月9号这一周是涨了19.8%，就这周涨完之后呢，它就没有连接上去，它当时是涨的是这么一个状态，它没有继续往上走，没有拉出去。所以说它就开始偏弱之后，它就开始在这里横，横完之后，它又出现了一个新的下跌。当时我们给到那位朋友，不知道是不是问这个票的那个朋友，说跌破这个13.58之后，看它是不是出现内部是出现饱满结构之后，你可以尝试买。它就是跌破了13.58，最低到了12.65之后，也是在这个中枢中轨附近，然后起来了，对吧？如果说你在那个位置买了，现在是大概有多少？到高点的话，35%左右的一个空间，然后当时也是一个120周，看到没有？120周，在这个120周均线这里，所以又是跌破了前面这个位置，然后内部有结构，有进入，有离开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进啊？那么现在这个位置其实挺有意思，MACD 拉回来了，然后这个也是一个9段升级的，看它这里能不能打出去。其实有一个票我们之前是很熟悉的，这个 ARM 就是这么个结构，ARM 一样的结构，一样的结构。ARM 我们在这个位置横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它有9段。我不知道当时很多朋友问这个，我们一直在分析这个 ARM，然后当时在这个分析9段，对吧？然后在这个9段之后，就是出去了。当时我当时我还有印象非常深刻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这里走出个9段，然后出现这么，然后后来有拉升的阶段。我们不知道，那我们不知道，其实背后有人是知道的，尤其是这些熟悉内情的这帮人，对吧？是知道为什么他在这里要震出这么个结构。其实我说到这里，就是说结构是先行于消息的。等到你知道了消息，比如说在这里我们知道了 ARM 也要进军这个 CPU 了，它之前只是卖专利，只是卖这个 patent。
现在他也要进场，自己下场，自己做这个 CPU 了。这就是消息后知后觉的消息。等到所有人都知道消息的时候，他已经起来了。那么后来又上去了，对吧？但是我们在做九段的时候，我就知道它是一个九段升级的一个结构。那么回到这个 Rivian，我们也不知道，咱们都是说白了，你不是这个专业，不是这个行业的人，你对他了解都是很泛的，都是一个表面上你去查一些消息啊，看一些新闻得到的一些这个了解。那么内部人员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也有事儿在这里憋大招呢，还是要怎样，对吧？那么在这里是不是能够复制刚才那个 ARM 的那种情况也上去？所以这个位置要这个仓位啊，你要不要轻易卖了？尤其这个 MACD 趴在这里。我的建议，但是我在这里不是这个喊单呐，一定要注意，我不是喊单，我只是说它的结构出现这种情况了。那至于你买不买是你自己的事儿。那么出现这种结构之后，看它能不能起来。所以这里的仓位要稍微留的不能太轻，不能太轻。如果说直接上去的话，你这个仓位太轻的话，就很容易这个踏空也好，或者心里会失衡。毕竟你在这里跟了那么多长时间，它上去了，然后你仓位又很轻，那么是会出现一些偏差的。那么这个我们再看一下最后这点，这几根 K 线的内部。那么在日线上，它是一个一笔上一笔下，然后现在底分型也是出现了。我们看它当时回落的这个区间，大概在0.618，目测的话是0.618。我们看一下，对不对？是不是0.618？跌到0.618，然后出现底分型了。所以，不是没有给你机会上车呀，很多股票都是你那个不盯着它，你不在你的选股池里面，你不每天做复盘，你是发现不了它的。涨起来了你才发现。所以啊，对你看好的公司添加到你的股票池里面，每天做复盘，每天看一遍，你这样的话就不会错漏。那么给你机会了，你没进，那也没办法。那么现在就看它出现了这个是不是要快速拉上，而且这个周四周五两天涨得都非常强。周五的话是涨了7.8%，周四是涨了5.2%，对吧？它现在是出现这么一个比较向好的结构，而且 MACD 也都在0轴以上，MACD 现在都在0轴以上，都是比较好的。这个要张口张起来，然后这个能够冲破这个15.88。是不是要在这个位置做一个中枢也可以，在这里做一个中枢，看它是不是要上去，因为这个位置是9啊，是大周期那个9段的这个位置，12.65这个位置，它也可以在这里一直横在这里，然后啪再上去做2个中枢，然后开始出现离开也可以，所以这个位置要相对的要注意点，但是唯一就是有一点我感觉有点那个不太好，就是它什么呢？它这个柱子没起来，就现在只有2根 K 线还不太明显。如果说后期能长出一笔上涨的话，这个柱子没出来，前面这个柱子太大，发现没有？就是前面这个你一比较的话，这个1、2、3出来之后，你一比较，如果说这个柱子的面积特别小，后面特别小的话，那就很容易背驰，就很容易回来。就这个3呢，可能就没有力度，你就不要期待它走很远，就很有可能上去了，哎，直接就回来，刚突破18.55就背驰，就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因为现在这个柱子面积没出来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 Rivian，我们再快速往下看。这个 Marvell，这是这个英伟达 CEO 这个詹森黄的金手指，他在这个忘了是在什么会议上，他说了说这个他的这个估值还比较低，然后出现这个暴涨，也就是应该是出现在6月2号这一天，他的一个金手指的一个作用，也是非常有意思。当天是涨了32%。那么很多朋友，这个有丽丽啊，还有这个戴安娜，也是一个新朋友，问这个票，我们来看一下。但是丽丽问这个想建仓，那个戴安娜的话就是说只分析一下，并没有说具体的。那现在想建仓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稍微有一点点晚，但是呢，我们看一下它整体的结构，大周期季度，现在我们看的是3M，每一根 K 线是一个季度。那在3M 上，在这个季度图上，下面有一个大的季度中枢。其实所有的这些是从33.75起来的，33.75之后是个什么结构？是这个中枢的一个小 B 段离开，走了一个1、2、3，所有的都在这个3里面。也就是如果说你用浪形来说的话，就是3浪，就是主升浪。现在所有都在主升浪里面。所以说，你用那个大周期一看，我就知道，哎，这个3，你如果说你想
这个等一个非常大周期的回调的话，那你需要在季度上，什么时候季度上给我一个回撤的时候，还只是一个4浪回撤的时候，我可以做5，对吧？这是大周期上，但是这个3现在可能没结束呢，因为这个本季度现在是涨了182%啊，本季度涨了182%，这涨得太凶了。那么如果说这个整个这个季度，后面的不能延续的话，那有可能比如说下一个季度打一个高点，然后可能就会出现一个顶分型，那就会出现一个季度级别的一个回落。但是季度级别的回落，我们刚才已经说了，只是一个4浪回撤，还可以有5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本季度涨得太凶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季度的这个内部结构，月线上从33.75进入段做了一个月线大中枢，然后起来，在月线上也在走小 B 段。其实我们之前说过这个，它是一个小 B 段套用小 B 段的套用小 B 段，就每一个周期都在走小 B 段。为什么这么强？就是它每一个周期都在走主升浪，那么也是小 B 段。那么小 B 段的内部，我们刚才已经说了，也是个 B。我们看一下，47.09内部也是个 B，看到没有？47.09，然后技术段做了一个周线中枢，也是在走 B 段，B 中 B 中 B，这就是浪形结构里面的三浪三，三浪套三浪套三浪，又是一个 B。我们看一下周线的这个 B 段的日线，那么日线上它更简单了，简单到一个只是浪形，没有结构，没有这个中枢，从这个起涨点这个70.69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走了一个8浪，现在走了一个8浪，没有中枢，就是没有这个2次回荡的中枢，只有一个类中枢，只有一个类似浪形的一个结构。那么你要想买，丽丽问想建仓，这个位置有没有建仓啊？回落了一笔呀、然后从最高点你去测一下它的话，也是在这个0.5的位置，也是在0.5的位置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买呀？就是说，既然看好它，你多多少少也要买一点呢，对不对？它这刚好是回落够一笔，在244，你买在这个0.382也行啊，买在260，你也比你在场外干瞪着强，对不对？现在它是走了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现在可以走9了。那么你现在这个位置进就比较尴尬了，因为它是已经是一个1、2、3、4，已经有4根 K 线了，可以再来一根5根的话，它可以结束了这一笔，就是第9笔可以结束了。可以在这里做中枢了，你一买进去了就回调，那这个中枢的区间，我们大概测一下，它现在有多大区间？这里从244到前面这个高点是33%那个区间呢，33%的一个震荡区间，比如说你买在某一个位置，一下给你20%的回调，你是拿不住的，这个空间震荡太大了，对吧？所以说你现在想进的话是比较尴尬的。那么现在就看它是不是要一个微转再次那你如果说不进的话，它有可能再次突破324。所以说我为什么说这个回落的时候到了某一个位置，你多多少少要进一点。如果说你一直看好它，这涨的受不了了，我现在想进了，那就非常尴尬。那么现在就看它是不是要再次突破324，还是说在这里做中枢？你宁可等。如果说心态好一点的话，其实可以等它做中枢之后，就是每次回落你去买，每次回落买，看它是不是能够再上去。但是做完中枢之后，它可以是往下走的，因为它在现在看的周期是日线，它可以是周线上给你一个大的回落的，对吧？所以每次回落不代表要100%往上走，所以说前面这个低点是作为一个止损位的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 Marvel，因为它的基本面没有问题的话，你每次回落要去敢于买，多多少少你要买一点，但是要把这个结构分析好之后，你就敢动了。这是针对这个。我们再往下看这个微软，那微软的话是这个 Shirley 朋友问的，但是呢，它前面减了一些，现在想看一下什么时候加回来。这个微软我们之前是看过它的大周期，看的周线这个结构，它是周线上从这个5.45分开的话，它是一个1、2、3、4。之前我们说的是一个四浪反弹嘛，四浪反弹没碰到这个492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这个四浪反弹，但是这个5还没出来，你现在只能用虚线。它如果说再次跌破这个356的话，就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浪回落，或者说不跌破，给个2买，看它能不能够起来。现在这个 MAC 是往上爬的一个阶段，还是不错的。但是呢，它如果说要收口在这里的话，它有可能要去跌破这个356。真的跌破的话，反而可以多买一点，因为它是一个
五浪结束的一个周线五浪的一个结束的一个状态，对吧？所以说真跌破的话，反而可以买，但现在是刚好是顶在了这个200周，看这个200周，对吧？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均线，200周。如果说真的要跌破前面这个低点，反而会出现一个空头陷阱。如果真要跌破这个356的话，那反而可以买，因为它很有希望出现一个空头陷阱之后拉回来，所以要注意前面这个356这个位置。我们再看一下小周期，小周期356，它在这个日线上的话，它是做了一个结构，对吧？我不知道你是捡在哪个位置，如果说真能捡在这些均线的这个压力位置的话，是非常好的。那么现在它这个回落到这个前面这个中枢里来了，而且砸穿了这个中枢，这是偏空的一个状态。短线是就日线这个周期看的话是偏空的。那么如果说它这里给你一次反弹，那就看它的位置是弹回到这个中轨啊，还是只是弹回到中枢下沿啊，还是回不去啊？那你就要做分类了。回不去是最次的，那就直接再去可能要跌破356，回到这个下沿儿，回到这个中枢下沿也要卖，因为这里压力，这里套牢盘非常大，它压力也非常重，很多股票都是刚拉回到中枢下沿就开始往下走，所以你这个位置要减，先卖一点，先弱反的时候，如果说这个反弹很弱的时候，你就先减一点仓位，也不要去做空它，对吧？先减一点它，然后看它是不是会出现一个123的背驰，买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其实就是这个周线那个二买。更好一点的话，哎，我拉回到中轨这里，那就更好了。拉回到中轨这里也先减一点，是不是给一个二买上去，对吧？这就是它之后的几种情况。那不论怎么分解，它的内部要结束，从466到这个382的内部要结束。我们看一下它的那个内部结构，这是在这个1小时上我已经画出来了。那么在1小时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现在1小时上走到第6笔了，第6浪了。那么第6浪这个 MACD 起的没有那么强，MACD 没起来，那么有可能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的话看是不是要给个二买起来，还是说再次跌破它，出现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浪衰竭？因为我们有这个模型嘛，7浪衰竭和9浪衰竭，是不是要走一个7浪之后再这个结束整个这一段？所以现在就耐心先等一等。如果说你这个6没跟的话，先等一下，等待这个7是给个二买，还是说再次跌破这个382？如果说跌破382的话，因为它这个 MAC 可能会拉回来，可以再买这个第7笔这个位置。如果说不跌破，就买这个二买。这是可以去参与的，因为你现在参与的就是这个日线的这笔反弹，具体到什么位置我们不知道，所以这个是可以去参与，但是不能进太多，因为它整体是偏弱的状态，你只能用一点小仓位，比如说5%以下，进那个5%以下仓位去跟一下，因为这个如果说能打到这个中轨的话，我们看一下6%左右的一个空间，对吧？如果说最好情况就是当然能回去，但是现在目前表达是弱的，所以到中轨就已经很不错了。6%左右的空间，看你要不要参与。如果说是非常差的话，只到这个上沿的话，只有2.6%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仓位不能太重。你如果说想跟一下的话，但最主要的还是你的持仓成本。你的持仓成本到底是在这个现在的价格之下，还是说在这个附近，那就决定了你心态呀。所以我们一直强调，持仓成本是关键。你的成本只有降到零、降到负数的时候，你才会高枕无忧，你跌个10%、20%我无所谓啊。你只要你公司倒闭我都不亏钱。你要先立于不败之地，那这样的话你后期的操作就容易一些。我们再往下看 Coinbase。那么 Coinbase 的话是这个 Shirley 朋友，也是 Shirley 朋友问的，但是呢，这个 Coinbase 我刚才已经讲过了，虚拟币这个行业的一个整体的一个问题。但是 Coinbase 它是想把自己打造成这个，就是只要想买它是做监管做的最好的，就是它的这个合规做的是最好的，所以它也吸引了一些这个机构的一些投资者。但是因为虚拟币整体行业的一个低迷状态，那么它现在呢也是没起来。那么看一下它的这个月线，现在看的周期是月线，从这个31.55的话，它是一笔上一笔下，它是这么一个结构。它的这个这里其实是有过一次回落，但是因为它这个上涨这一段啊是不够一笔的，所以在月线上的话，我们是看的是一笔上一笔下。现在月线的这个底分型也出现了，但是因为本月跌了15.47%了，
又要接近前面这个139.36了，对吧？这个位置139.36是不能被跌破的，跌破的话立刻意味着月线的底分型就被打掉了，那就向下继续延续了，所以这是非常弱的一个情况。这个 MACD 现在这个张口不能张得太大，张太大就下去了。那一下去的话，那可能这就再次去前面这个低点去了，就非常差。所以整体来讲是一个没有起来的一个状态。我们需要看一下小周期、周线。那么周线上，这是我们之前观察的。其实这个结构你发现没有，跟刚才那个微软一样，也是周线，一二三四反弹，然后现在出现五。不同的就是它这个五啊快出来了，现在只是有五根，但是不够一笔，有两根有包含关系，而且这个也是压在这个 MACD 不下去了。它跌破这个位置也会出现背驰，因为 MACD 跌不破前面那个低点，跌不破这个位置的话就会出现背驰，就是说股价出现了低点比前面比较，但是 MACD 没有出现新低，说明这个位置就是背驰点，就是易买的位置。所以啊，它真能要跌破139的话，反而是一个买点。因为在大周期的话，它是一个12345。那么现在这个我们关注重点就是，因为它这个五还没出来，那你要两个方向都要看，其实就是一个中阴状态，就是一个中阴段。看一下日线，那么就是以139.36为中心来分析它的右侧所有的这些 K 线，它可以是没结束，就是139.36，你不能说它结束啊，因为新的这一笔就周线上这一笔还没出来，它可以再拉上去的，对吧？但是也可以再次跌破139.36，那就会从这里断开了。所以说为什么说它是中阴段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没有定下来结构。那么现在就看它是不是要给一次反弹。这里现在反弹还不够一笔吧？我们看一下高点在哪里。这个是165.49，这个高点164，那就是够一笔了。这里够一笔了，非常弱，发现没有？在这里横了有4、5天、5、6天，非常弱的一个，然后还没回去。如果说回不去的话，就会形成一个三脉。针对这个中枢的话，还是一个三脉，然后再下。针对前面这个一脉的话，还是一个123的背驰，就是针对它的话，可能是出现一个二脉，然后背驰，所以它是一个2、3脉重合的一个卖点，这有可能会成为一个2、3脉重合的一个卖点。三脉是针对这个中枢，二脉是针对前面那个一脉，所以说这个位置如果说你在下面有进的话，它又出现这么一个弱的话，要先减一点，防止它下来。但是呢，它这个位置离前面那个低点，我们测一下，如果说不动的话，到139.36%12.6%，这个空间你能不能扛得住？就是说，如果说你不动，这个跌到139.36就会出现背驰，这个12.6%的空间你能不能够扛得住？如果说能扛得住，对吧？我长期看好 Coinbase，长期看好虚拟币，也可以不动的，对吧？但是你这个位置不减也可以，就扛嘛，但是仓位不能太重，所以说你留着仓位再买这个位置，买这个反整背驰的这个位置，那么就会出现周线的一个五浪，1、2、3、4、5，等到周线出现五的时候可以买一点。这是针对这个 Coinbase，然后我们赶紧再看一下这个道，这个 DOW，就是我们之前分析的比较少，这是道氏化学，陶氏化学，陶氏化学是全球材料科学与基础科学，基础化学品巨头，主要经营的是生产塑料，这个工业中间体、涂料、硅胶材料，核心是包装用的聚烯 PE，就是我们一直说那个 PE 产品。那么它的这个北美极低的页岩气原料成本优势，无与伦比的规模效应以及一体化制造网络，所以它是全球最大的商业化工与塑料生产厂之一。它的主要客户有宝洁呀、联合利华呀、什么汽车建筑行业都是它的这个客户。主要竞争对手也有巴斯夫，那个德国的，然后还有这个埃克森美孚化工。现在问题是全球产能过剩以及地缘冲突导致欧洲和中德工厂关闭啊，然后这个需求低迷，压低了化工产品的价格，导致这个25年、26年利润严重承压，并陷入裁员重组。这是这个陶氏化学的现在目前的一个基本面，简单的说一下。图形上我们看，现在看的周期是月线，那么这个20.04的话是最低点，而且出现了一个大的反弹，就月线上出现过一个大的反弹，但是它的月线上有一个大的中枢，我这个在
看一下那个裸 K，现在看的是季度，它季度上其实是一笔上一笔下，而且出现一个低点，对吧？看它是这一笔能不能起来，就是季度上能不能够出现一个这么一个结构，是不是要做一个大的一个区间？现在不知道。那么现在看这个回到月线上，现在这个反弹也够一笔了，但是呢，现在月线上已经出现了顶分型了，因为经过包含处理之后，月线上是有顶分型的，回不到这个中枢，还是一个潜在的一个月线大三脉，月线大三脉。如果说这个月线三脉成型的话，那这里就要回落一笔。那看这个笔是再次跌破20.20.4，还是不跌破给一个二买？就是说，是不是要在这里做第二个中枢？做第二个中枢，那就每次回落的时候你去买回落。如果说跌破这个20.4，就会出现一个大周期的一个盘整背驰，月线出现一个盘整背驰，是一个三段背驰，还是说回去再做一个中枢再下，还是说做五段背驰？对吧？我们这都不知道。但是不论怎么讲，如果说要回来这段，你要避开，看能不能够避开回落这段，这就是你要分析的了。而且啊，它现在其实也是一样，中阴状态，它没有方向，它要么再次突破42.74，要么再次跌破32.57才有方向。突破的话就是延续，跌破的话就是要生长出来这个月线这个回落。周线上一笔上一笔下，对吧？没有方向，一样的没有方向。那我们现在关注重点就是这个周线上这一笔结没结束？周线上这一笔结束了，我就可以弹一次，然后再下，就是以周线上的三笔构成月线上的一笔回落，或者说周线上这笔没结束，那可以继续延续，直接周线上一笔就延续出月线上一笔也可以的，那就说明它的小周期的动能就很强。这就是我们要观察它的小周期日线。哎，日线上刚好有一个比较好的位置，日线上有一个33.33是什么位置？是42.7。现在看的周期是日线，是一个123的状态，123的位置，123刚好打到等比例。现在为什么？你看它前面这里是两次踩，这里踩过一次，这是在5月29号这天踩过一次等比例的位置，然后现在又是横在了等比例的这个位置，现在这几天都在这个位置，所以这个位置有支撑，而且这个位置还是120天。还是120天也在这里，双系统验证，双系统触发。那么这个位置其实是可以买的，这个位置你是应该买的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进呢？那么买的原因就是它这里是可以出现一笔反弹的，这里这笔反弹，但是如果说是真的是出现一个弱反的话，要出，因为它是做了一个两次反弹确认。你也可以在这里做一个这个好一点的情况，当然是杀到这个位置，杀到这个趋势线这里，前面有两个高点连线，到这个位置是比较好的，大概空间有17%，对吧？如果说能杀到这里，当然好了，那这两次反弹给你一些空间，先减一减，它可以再次下，或者说，哎，上去了给个二买，然后走反向也可以，这就是我们刚才说那个周线上可以走反弹了，这个向上生长了。那么再次突破42.47是什么？就是月线上那个没结束，月线上这笔没结束，所以说，你要把这个级别要连立起来，sorry，你要把这个月线、周线、日线这些级别全部连立起来，你才能交易好。那么这个位置是应该近一点的，这个位置是应该近一点的。不论你是想建仓也好，还是说想拉低成本，都应该近一点。那么，但我们在这里再次强调，我不是喊单。如果说能问出这个票来的话，应该是对这个行业有一些了解的，因为毕竟你不去炒作这个 AI 相关的，肯定是对这个行业了解的。那么最后再分析一个，也是这个朋友戴安娜问的，对吧？这个SNDK，那这个也是基本面大家就比较熟悉了，就是这个存储芯片的这波行情，尤其是韩国那些都涨得非常好。那么它一个还有这个 MU 对吧？Micron，他们涨得都非常好。那它的结构，我记得当时好像在这个位置，大概在这个位置，在725附近吧。这个 McBerry 这个大空头还去做空它，说是估值啊什么的，不知道他有没有出来。
如果说你在这个位置做空到这个517的话，是在24%左右的一个空间，也是有一点盈利的。但是你看后面，从517一直涨到2000多，市场的疯狂涨了288%，市场的疯狂是不是你觉得它这个估值高有泡沫它就要下去的，对吧？所以这是非常恐怖的。如果说你在那个位置做空没出来的话，那么它的那个结构，现在这个大周期上，现在这个是周线上，1、2、3、4、5，一个五浪，那么起涨点在517，日线1、2、3、4、5也是个五浪，结构同构了，发现没有？大周期的结构跟小周期的结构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个最关键的就是这个第五浪有没有结束，在1277到这个2021这个段的内部结构，你就需要降低周期，然后到小周期上看它的什么结构，这里是有过一次回落，再次回落，基本上就是慢慢往上走，对吧？你这个小周期上那就不好做呀，它这个回落的点比较多，所以你每次进去可能就拿不稳，拿不住。那么最终在这里是做了一个中枢，我们看这里是有过一次回落，但是不够。你可以把最后一个中枢画在这里，1小时的最后一个中枢画在这里，因为这里是有过一次回落，然后是这样，然后再上去的话就直接这一笔上去的，所以它这里是有一个中枢。那么，但是因为它是在日线的第五笔了，一日线的第五笔，然后 MACD 看这里，MACD 呀，这个柱子呀，快慢线呐，这也相当于两次反弹，看这里啊，MACD 也相当于，哎，我这里是进入段，然后一次反弹，两次反弹确认，所以这个位置千万不要追呀、首先不要追它，它完全是这个就是日线走个5段之后，然后回来，是不是要走第6笔再上去？所以说不是没有给你机会买的，一直大家觉得涨得好，涨得好想追，它是有机会回落的呀，它也有机会回落，你每次抓到回落没有？所以现在这个五要结束了，你不要追了，看它是有没有第6笔回落，或者说回到这个中枢区间，就前面这个高点。如果说回到这个高点的话，1600的话是多大空间？21%呀，你就等一个20%的回调才可以，你不要追进去，或者说不碰到1600的话，那就小于20%的一个回调。所以说你一定要在高位背驰手减一点，回来的话你才有机会买回来。你上面不减，下面猛加仓，那你这个仓位配置是有问题的。好的，那么的话，今天的视频稍微有点长，讲解的比较多。第一次看不懂的话，多看一遍。最后我再说一下，在下周一，因为我们不是周一周五直播呢，下周一我是有特殊事情，下周一没有直播。再次跟大家说一下，下周一没有直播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下周五的直播见，再见。